你有在租房子吗？你知道你可以申请租屋补贴吗？租任专法有规定，租客是可以报税的。是，好，拜托，我需要报税。十个房东，九个以上会跟你说我不报税，如果你报税就不要租。好，那你就考虑就开始直接杀价。今天我们邀请到房市专家 Sway 乌比房屋总经理叶国华老师来告诉我们，到底政府给的租金补贴是真利多还是假利多？那你想知道小资族是怎么看呢？我们一起来瞧瞧吧。那你本身有在外面租房子？有。那你觉得租的租金大概要占薪水多少左右？三分之一以内。三分之一。大概四分之一到三分之一吧。五分之一啦。如果一般薪水30000的话，大概8000-9000左右是可以接受的。应该是，可能。20% 吧。可是其实我觉得应该是要看本身的薪水是多少。对，就是要用薪水跟就是他租的地方的房价去做评估。假设说你是一个可能就是起薪可能就是25000或者是30000的人，那你一定要住在台北市的正中心，那你就很难去说哦，我觉得20000是合理。所以我觉得还是要评估。那你知道现在政府有在做租金补贴的方案吗？那你知道去哪边申请？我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没有。我知道，我知道。那你告诉我。还不太清楚。我知道有补助方案，但是我不知道怎么去申请。那你觉得这项政策是有利的？应该吧，如果符合条件的话。应该是有利吧，对租者多少是有点帮助。还好。部分啊，没有那么的利民这样。当然不合理啊，就不利啊。那你觉得应该政府都往哪方面去会做，会比较对租屋市场比较帮助？就是价格要公开透明，降低税金之类的，减税制啊，或者是一些另外的补贴津贴之类的。可能是用他的收入吧，就像现在购物会有青年首购的方案，就是希望可以对租客跟房东都有利的政策。我觉得宣传可能要多足够一点，让有需要的人可以知道说要去哪里申请这样。刚看完街访啊，我想问两位在房市的前辈，租屋津贴真的可以帮到年轻人吗？叶老师，你觉得呢？以现在这个租屋津贴，它的政策是非常好的，但是实际上在执行面上哈，我看它的这个能够达成的这个效果是非常有限。为什么？因为哈，这个租津贴的补贴呢，必须要另外一方的同意，也就是说房东。那房东同意这件事情，它是一个非常大非常大的困扰。哦，对，所以就是如果跟小鹿租房子，我要申请租屋津贴的话，然后要我同意，他同意说我可以去申请才可以啊。对，他这时候就变二婆娘了，他不会同意。那我一定会说不同意吗？会不会有状况是房东也很乐意说好，那你就去申请啊？不会的，有房子的没有那么容易。第一个，他马上哈表示你没有房子租给你，马上出卖掉了，是不是？有房子人真的会立刻考虑，就是我出租只是为了多一点收入，对。可是你把我拿去报，我又没有报税，那我马上会增加房屋税、地价税。然后呢，我的收入又增加，要增加所得税。然后如果万一明年我要卖的话，我又不能用自用增值税，什么税都来了，卖，不你卖糟了啊。这样听起来政府有点故意留一手，是不是？他既然又要给租屋补助，但是他又要房东同意，这个为什么要这样呢？这个遮遮掩掩了啊，我想他的这个出发的心态，事实上政府本来就有政策跟经费在做所谓的住宅补贴，住宅补贴这一块，多年了。对，那以前是做什么呢？以前早期各位知道吗？有国宅嘛，可以抽国宅嘛，对吧？那有条件的嘛，就跟类似这一次租房子的补贴的条件是差不多的。然后他做国宅，可是呢，后来这个国宅之后呢，被抗议。那我还没有满20岁，我又不能抽。等我满20岁的时候，你又没钱，又不能抽。那你盖国宅会把房价打下来，不行盖。对。那你房子偷偷拿走以后，我想买这里又被你买走，我又没有了，所以政府变成说土地是有限的，把它盖成国宅被前人买走，后人怎么办？所以他就又停下来了。停下来之后呢，又改成是大房价跌。但现在大家都打房，之前都打房打成这个样子，没有假，那打假的啦，打假打假球的，目前打房都是打假球的，所以租屋政策就不，后还有一段，后来就做所谓的。
这个购物的补贴、利息补贴，是他把这一块的预算转成购物的这个利息补贴、嗯。有没有听过2000亿购物补贴啊？利率啊？有没有补贴2年呢、啊？然后又被骂死了，政府负责炒房，还提供资金，对，笨蛋，问题在房价。对，然后今天还惨的不知道怎么办，就把这一笔钱这一次又挪来做所谓的租屋、租屋租金补贴，就买票嘛。是，因为我觉得就是不管在什么样的年代，就是在任何一个国家，只要针对年轻人，无论是房子啊或薪水做补贴，似乎就能拿到，好像可以得到他们的支持这样。这只是好感支持，就是因为目前政府都愿意给萝卜，不敢给棒子。嗯，好，所以穷年轻人养不起、住不起、居住没有正义，那政府给你点萝卜这样。是，那目前就一点点的吃到萝卜。那可是呢，该拿棒子的时候不拿棒子，所以变成说房东继续往上涨房租。对，房租几十个月一直往上涨，那年轻人拿到这点萝卜，只有那一点点人拿到而已。是，所以这些政策其实能享受的有限，所以变成说大家都去抽目前政府推的社会住宅，社会住宅变成大乐透，就是有抽到就有，那录取率大概就3%5%，对啊，非常的少。对，而且抽到的真的是他们真的很开心了。我家附近就有一个，然后他每天就是他们要提供什么社区服务，对不对？啊，对啊，他们就是你如果说你要抽这房子，你有什么资格？哦，所以他们还要再做社区服务。OK， 对，但是呢，我觉得好奇的地方就是说，刚才十位哥讲到说有百万的租屋，有40000个房东占定同意愿意，可是申请的人好像没这么多，对不对？因为这个40000呢，包括政府的包租贷款的政策在内，你看政府对不对？他的别的政策的数字给他算进去，所以你说包租贷款政策算进来之后，如果把这些扣掉，或是还有政府的社会住宅的数量，也算进去，再扣掉，剩下的良善房东不到10000个。你会讨人厌不是没有问，没有问的，就是这样，连这个就讲那么清楚，就这么清楚，就是目前大概全台湾的百万房东只有不到10000个愿意让人家去申请。请教叶大哥，要怎么样具体来说才可以真的帮助到这些租屋的族群？好，我们这样讲好了，我觉得应该怎么做呢？我们政府其实这个执行面上，各位知不知道，如果一个企业雇用了所谓的这个残障人士，是身心障碍人士，是政府有没有补贴？有对。那这个残障人士呢，需要自己去办补贴吗？不需要了嘛，因为公司有人资部门嘛，对，他会去跟政府申请嘛，申请了以后，这样的补贴会集会到他雇用的这个残障人士嘛。同样道理，我今天是他的主管，他今天是，不，你是我的主管好了，然后我要租房子，然后我的主管证明说，有。那公司的人资部门跟公司大小章盖认可说啊，他是租房子，有租约有什么？为什么？因为这跳过房东了。对，哦，现在最大的问题是房东不愿意配合嘛。那你政府如何认证说他是有租房子这件事实？可是房东是有钱人，房东可以给政治现金。两件事情。然后房东政治现金给下去后，政府就不敢做这种事情。两件事情嘛，房东归房东，怎么现金的问题？我租房子我才不管你，我要能够拿到补贴才重要嘛。所以怎么被补贴可以拿到？就是我从公司申请，公司人资部门就好像申请雇用残障人士一样，公司可以跟政府申请所谓的这个补助嘛，对不对？同样道理，我跟透过公司这个管道，透过人资这个管道会诊以后跟政府申请，因为已经有两个见证了嘛，包括我的主管，包括公司也认证了，对，政府应该就相信他，他就可以来申请，这样又不影响到房东，然后呢要用的这个租客是不是又得到了这个补助？我觉得执行这样不是很完美吗？可是呢，以一个小资族来看呢，就是说我们在看说在租房子这件事情，他们应该要抓多少预算？所以预算啊，我觉得，因为我一直想讲1/3的钱花在房租或房贷，对，所以你可以租的金额就是1/3的以内，就是要上限。比如说你一个月30000块，薪水，那就是10000块，10000块租房。那如果你一个月100000块呢，就可以花30000块租房，但有点奢侈了，对，30000块在台北是可以住非常顶级的套房，是。所以变成说好，那最上限是哪？大概就1/6了。就是1/3到1/6之内的数字是一个比较合理的，因为你租房子的目的是，如果说假设你要存钱买房子，所以1/6当然是省一点，会比较合理一点。所以如果像月薪30000块的话，你的租金的预算就是5000，好，5000块呢租个房子，我觉得是 OK 的，也不会太奢侈，也不会太穷困这样。那5000块租个雅房其实是可以租得到的，是，大概是这样子，以此类推。活得下去啦，因为有人是花一半的租金的，对，因为我有认识是花20000块租在板桥的套房，他一个月薪水不过才50000块，有点奢侈，是，
好，所以呢，那一阿哥你怎么看呢？就我们通常我们讲说买房子，希望这个贷款控制在三分之一，对不对？嗯。那租房子不是买房子，三分之一我觉得太奢侈了，还太多。因为你租房子三分之一，是因为你还有部分是缴还本金的嘛。嗯。好，其他是缴利息嘛。所以租房子我认为应该在四分之一到五分之一的薪水，也就是说你如果薪水有三万块，那你是那个所以四分之一的话，大概是7500块左右。嗯，那控制在这个范围，你才有办法存钱将来买房子啊。嗯，是你把钱都花完，你将来怎么存钱去买房子嘛？是。所以我倒是觉得四分之一、五分之一这点是目前租房子的一个上限。所以叶老师更严苛哎。好，那如果综合两位的这个意见，然后抓出来自己租房预算好了，但是实际要去租屋的时候，好像有一些 mega 跟要点是必须要知道的，什么地雷啊，或是一定要注意的，也想请问老师的意见。先我来讲踩地雷，我啦，踩地雷哈，我个人哈很保守，我所谓的保守是什么？出门第一个要安全，安全。租房子最重要是安全，是指这栋大楼还是地点还是什么？都有。我们从这样的哈，我们从找房子开始，嗯，然后我们是不是约了去看房子？对，首先我们会不会碰到？我们会先进到这个房子的楼梯，然后一直走上去，走到目的地嘛，对不对？对，你会碰到一个人，就是房东嘛。如果首先呢，这个房东一直说小奶奶，我这边走掉，啊，你要进来不？啊，你卖走啊？你很常讲哎。不是我是别人的，那就如果听到这个就要默默的走掉。对，为什么？因为房东竟然租房子还 push 你，还促销你说要快一点，这个房子有没有什么问题？他为什么？哎，年轻人，请问你在哪里上班呢？年轻人，请问你爸妈做什么？对你一年换几个工作啊？你女朋友有几个？你为什么要租房子啊？你会带人回来啊？我想，如果一个正常的房东会很担心，而且会深深的问你，因为他怕租错一个房客。嗯。所以第一个安全哈，我讲的第一个安全就是，因为房东如果没有你，有时候我们是当房东会觉得，哎，房客就觉得房东你问那么多干嘛？其实反个方向来说，其实他在筛选房客，是，其实就是在保障未来你的周边的环境的人，这是第一件事情。哦，啊，第二件事情哈，如果是我女儿要出门去租房子，我一定会去帮她看。哦，为什么？我最怕它不安全，什么不安全？你看，常常听到有没有那个一氧化碳中毒的？对，那个会中毒就只有一件事情，把热水器坐在房子里面，坐在阳台上，然后没有把管子导出去。是，那个如果连这个基本都不知道，你将来就会发生很大很大的危险，尤其在冬天。是，所以我们去看所谓的安全。那第三个地方要注意什么呢？你知道有些房子是没有窗户的，嗯，你走进去黑黑，对对对对对，我有看过那种，哎，那不得了啊！如果万一失火，万一停电了，请问你要怎么跑？你完全不知道那个路怎么跑，因为完全没有动线，没有光线，对，这真的非常严重。它有的就是一个好像一个冷气窗一样这样子而已，对啊，那也不行，对不对？都不行啊，因为你真的如果都。有些雅房是连窗户都没有，对，没厕所就算了，没有浴室就算了，连窗户都没有，那能住吗？我们看看，我们十位各位注意一下。对啊，所以说你的租房要点就是很简单，从入门到结束，这是一个动线。是，我之前租了10年的房子，所以我入门第一件是遇到大门，对不对？好，刚刚在叶老师讲完之后呢，你开始进门之前，你问房东可不可以租完马上换钥匙。哦，这个是最重要的一点，对对对，是女生来讲。那我呢也是一样，我第一次房东在转的时候，我都说我要换钥匙可以吗？我到时候会把备份钥匙给你哦。可是是在我退租之后才会把钥匙还给你。嗯哼，好，因为换钥匙最重要。然后第二个进去之后呢，开始看收纳空间、衣柜空间，因为大家都要租房子，大家需要放的衣服，所以衣柜跟柜子够不够，这是第二件事情。因为年轻人不会看房子啦，什么方位什么都不会懂啦，所以你就看东西够放最重要，不够放这房子不够。是，衣服如果太多，你考虑自己的问题。好，可是呢，如果说他的收纳真的连鞋子没地方放的话，你要非常小心了。是，第三个，继续往下走，走进去后你看窗户就如果有窗户啦，好，上下四周左右外面什么看一下，因为很多窗户打开是别人家的窗户，太恐怖了。有些窗户打开。打不开，因为是铁窗关起来，到时候像叶老师讲，烧起来是死在里面。是，有些窗户打开是外面的人可以走进来看到。对，比如说像顶家，对，顶家的窗户外面很容易可以走进去。对啊，一楼，一楼外面路人走过去，修对面吓死了。那如果住一楼的时候，就会那就是好像没办法，就一定会看到。可是有些房子的一楼打开是院子，是，好，是一个封闭型的院子，那就 OK， 有树就 OK。好，最后一个，看完房子满意了呢，再直接问房东说，可不可以报税？是我们可不可以报税？对，我们可不可以报税？直接问房东，因为你觉得我曾经教过网友大家，就是说你就租下去之后，你就直接给他报吧。
那万一房东跟你 argue， 你就搬家吧，反正合约到期了就走吧。因为我们的住宅法其实租赁专法有规定，租客是可以报税，是好。那可是房东到时候就时间到就把你赶走，所以与其在那边要赶不赶很麻烦，不如直接问房东说可不可以报税嘛？我要报税，我需要报税，我很穷，求求你拜托叶董，拜托我需要报税。十个房东，九个以上会跟你说我不报税，如果你报税就不要租。好，那你就考虑就开始直接杀价格。你不给我报，那我们就杀点价格嘛，一个月砍3000可不可以？可是他签约里面他也不能写说不能报税，没错，就嘴巴沟通而已。对呀，那如果说我签完之后我再去报税，那来不及，你惨了，你就会隔年就被搬走了啊。但我觉得为了这件事被搬走也是合理啦，就是因为你想报税就去报吧。对啊，可以报，可以报。然后房东的税增加是他的问题，是他逃漏税。但是呢，你就是在租约到期前两个月记得去找房子。讲到环游时间的事情，我真的有一个不堪回首的经历。哎呦，不堪回首，是不堪回首。摩托车抽钥匙换错了，对不对？大学的时候嘛，没有都很幸运抽到很帅的那个骑机车的人。但是不是啊，是我大学刚刚毕业第一份工作的时候租了房子，没有想到换钥匙这件事情。我有一次下班回家，我就发现我的衣服，然后柜子里面全部东西都被打开翻乱，然后衣服全部被摊在床上，然后墙壁上有各种各式各你想象到的一些液体。然后就假的，这么多，有吃的东西吧，我都不知道。叶大哥摇头，对不对？就超可怕，然后做噩梦做一个礼拜。是哦，才做一个礼拜，你还住在那边哦？对呀，你太立刻搬回家了，然后就报警，然后第一次就看到那个警方，然后那边采什么指纹啊，拿什么紫外线光照，对不对？对啊，我就说一个小女生哪知道这些？所以换钥匙很重要。对啊，就换钥匙真的很可怕，这样。可是我刚才想到这个是坏房东嘛，对不对？那你但是青头龙，不是不是不是，我第一个问题是他看着我指你坏房东，没有，因为你是董事长。换钥匙的话，那个钱要谁出？当然是你自己换啊，自己换自己出啊，因为你叫房东换，他就有备用钥匙啊，对对对对，那还得了？好，那我觉得还有几个陷阱啊。第一个就是说，如果那个房子里面有放东西，房东的东西放在里面。他说我的东西就先借放在这里面啊，你不要动啊。新租白，你说哦 ，OK， 不是新租白啊，将来someday他就有一天说啊，我要进来拿东西就进来了。哦，因为你答应他放在里面嘛，对对，他可能会随时进来取用啊。是，其实这个就是布局说他随时可以进来的一个借口啦。哦，所以不要让房东的东西放在这里。是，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经常以后就会出现问题，就是说，哎，来了，你今年哦，你这个月的电费哈2000块。我的妈呀，2000块，为什么2000块？这就是租屋的时候并没有谈好，我租的这个租金含不含水电？哦，或是一度多少钱？对，如果不含的话，那你怎么算一度多少钱？那度数你是怎么换算出来的？是，那一般有一些是有这个不同的户会有分表，对对对，自己有表啊，用多少度就照算，只要讲好说一度是4块、5块、6块、7块，你只要讲好你就知道是多少度嘛。对，如果不讲好，哇，那随他算说啊，电费这个月好2000，那水费这个月800。我的妈呀！我一家人一整个月用不到800块，你一个人就800，两个月用不到800。对啊，那8户800，又赚了一间房子的租金了。对呀、啊，可是刚刚讲的是这是房东嘛，要注意的嘛。那如果是房子本身呢，有哪一些一定要小心的？房子的本身哈，刚刚讲的就是说，我觉得说加盖的部分哈，如果了哈，加盖哈不是不能住，因为你说台北市，我告诉各位，超过30年以上的房子哈，有好几百万间呐，也就是说就是公寓的顶楼啦。那公寓的顶楼早期几乎全部都有加盖嘛，那哪一种不能住？也就是说全部盖满。全部盖满了，全部盖满的，就是顶楼的范围全部盖满，就是没有逃生啊！万一起火，你根本没有空间，因为你跑不到楼下嘛。你比如说，它有空间盖了2/3，你还有1/3的空间，或盖1/3，你还有1/3的空间可以来躲，对不对？还有一种顶楼，各位都没有看过，你走到4楼以后是有铁门锁起来的。有有有，我看过这种，对吧？然后3楼、2楼的人是上不去的，4、5楼是哇嘞嘞，那个是一有火灾的时候，你下来哈。你搞不好你打不开，因为你那个门是锁着的，你知道吗？然后楼下人要往上冲是冲不上去的，是楼上人下来哈，因为铁门锁着嘛，铁门锁着你不一定打得开哦。那像这样子就非常危险，所以我认为铁门呢，那个公寓的部分呢，如果楼上有铁门有锁起来，这个要特别注意，因为这个真的会影响你逃生。哦，那听起来很多陷阱啊，所以哥还有什么其他是这种陷阱宅的范围？好，就是除了顶家，我也认为那种盖满了不能盖之外，我觉得。
木板隔间的房子是不能租的。可是好多那种就是分那种分的分租雅房或套房是木板隔间嘛，是敲一敲嘛，其实木板隔间敲一敲其实敲得出来。对啊对啊。好，那为什么不能租？是你住了木板隔间你就死在地狱，除非你隔壁是没有人，否则你隔壁在干嘛的时候你就听得清楚。是，所以木板隔间的千万不要租。你的世界怎么都这么可怕？因为真的常发生这种事情。对，因为你我们是善良的人，不会做这种木板隔间租的事嘛。好，再一种凶宅不要。凶宅，对。可是凶宅怎么查？我觉得凶宅查不到，没有人想要住凶宅啊。而且你住凶宅的时候，没人告诉你说，哎，笑脸人是凶宅哦。上次不是你有跟我们讲说什么日本还是其他国家有一种什么地图什么？台湾凶宅网啊，对，没用啊，那是刊登可能1%而已吧。啊，是哦。对啊，有上新闻才有，没上新闻就没有。那怎么办？因为大哥就会这样子啊，叩叩叩，一楼敲个门啊，阿妈，楼上叩叩叩，不用，我都要住楼上，对不对？就楼下阿妈，你好，我是要。楼上租房子啊，请问如果楼上租房子，我有什么要注意的？你不要说楼上有没有什么问题，我哪敢讲？你今晚用老定公，我老卡跟欧北公，你困倒，什么有问题？问法这样问，问法要这样问，不是说我租楼上有没有什么问题，你告诉我。啊，你直销要问，应该是说我要租楼上有没有什么地方该注意？就有时候那邻居能问尽量问了，可是很多邻居是不善，就觉得你问我。现在很多人对邻居也不太是，因为你也不认识嘛。对啊。所以我觉得，因为那个出事或是。阿飘仔里面都有一些比较臭酸的味道。鼻子闻一下，你不要喷香水去看房子，因为你闻到你的香水。然后呢，眼睛看一下，有些房子外面很亮，为什么室内很暗？这个房子一定有问题。是他讲的喷香水，不是人喷香水，是房子喷香水。房子喷香水，为什么大白天的一个房子需要喷得香香的？因为铁定有问题，烧了什么东西嘛？有什么东西嘛？这个房子可能有什么状况？哎，你现在是司马师位，这是你们的那种经验谈，这是经验谈，真的是这样。这样，因为你说你租一个房子，大家其实也不会想那么多，房子能够住就好了。对。所以你也拿白天看晚上看什么晴天看雨天看，没有人干这种事情。所以我觉得你简单做这个事情，至少可以筛选到80%比较安全的房子。是，可是我想问叶老师哦，就是刚才是陷阱宅啊，对。可是真的好，我觉得如果在台北大台北，要怎么样租到便宜的好房子？我觉得数据可以让我们有。其实我们可以用这个所谓的这个网络上哈的这个搜寻跟比价的一个网站啊，那我帮大家统计出来哈。其实我们看到这个台北市的各个行政区里面啊，以这个信义区的这个套房哦最贵，你看平均一间来到23,762块，然后大安区大概22,000多，啊，其次是中山区21,000多，那中正区20,000，然后松山区19,000，大同区17,000，内湖区16,000，内湖最便宜，内湖最便宜嘛，对不对？所以这还是套房哦。其实我觉得哈，其实年轻人是这样，只要愿意多一点 share 的概念，不一定要租套房。假设你自己想租套房，对不对？你可不可以去租一整层主卧室的套房你自己住？可是有人想省钱，然后另外两间的这个雅房呢，就租给他们。可是你看哦，因为你看到一整层，我们刚才讲的内湖，对不对？我们去租一间套房16,900，那我们租一间公寓的话，一整层是26,000。那如果那间套房的那一间啊，整层的套房是你住，是不是就16,000？对，另外两间才剩下10,000，对不对？那我们看看哦，雅房在内湖呢，一间是7,000多块，所以你租两间雅房是不是14,000？对，然后你自己就剩下12,000。对，所以你的套房就是12,200而已。对，你是不是就省了4,000？那你只要做什么？就是说你租下以后，你去找两个你自己的朋友来住，你其实就可以降低自己的住的一个成本。更重要的是，一整层的房子相对于刚才讲的顶楼加盖啊、分租啊、木板隔间啊，就没有这些风险。是，而且拥有一整层房子的人，他特别爱惜自己的房子，他会慎重的挑他的房客。所以类似这样子的一个租的方式，其实是可以在租房子过程中改变一个想法，不只只是去租一间套房。那你的心法跟 paper 也是分享吗？还是你去很多投资从化去找投资客的房子，好，因为投资客的房子他不愿意降价，他想要拖着卖，可是又卖不掉，所以这些房子呢太辣了，对不对？所以就便宜租。我举个例子，我在新庄复德新随便找，地点很好，旁边就有捷运站，然后是全新的豪宅大楼，大概60-70平，4房，月租金才大概30,000块左右，4房30,000，平均一间房间不到9,000。那你再找四个人去租，就可以租到豪宅。所以现在很多新北市啊、外县市那些豪宅，真的就便宜租，而且都是豪宅。什么游泳池、什么健身房，超美，然后 view 也是非常棒，很便宜。所以这个时候，全台湾的投资客在从化区搜一下，很好找。可是会怎么样判定说，哎，这个房子是投资客？进去看看，装潢漂亮又大气，然后又跟豪宅一样，然后又没人住，这就是投资客。因为那个房租都比较便宜。
是，好，所以呢，今天非常感谢两位专家来跟我们分享，对吧？好了，分享好多，分享好多，下次再找那个叶老师来我们来谈买房。